今年的奥运风尚大典可谓是众星捧月，红毯最亮眼的就是女明星的惊艳造型了，各种各样色彩的礼服是让人应接不暇的。可在今年的奥运风尚盛典上，女明星竟然几乎都是以黑色礼服为主。一向保守的胡杏儿今年的造型可以说让很多网友眼前一亮，黑色丝绒质感的礼服垂感十足，穿在身上既轻薄又显气质，尤其是这件礼服的身位和腿部开叉的设计相为呼应，很有看点。身位的设计会拉长脖子的线条，让整个人看起更精神，丝绸的设计更显光滑质感，选择了端庄低沉的黑色，气场十足。胡杏儿选择的妆容非常合适，她选择的裙子眉毛画得很细，眉尾弧度非常温柔，眼线没有拉得很长，放大了双瞳，大红色口红和黑色搭配非常凸显气场，真的是太有气质了。这么美的胡杏儿不得不让人喜欢。